啊，这经理，那我们就来开始了哈。点文师还有领任、副领任、组长、副组长以及线上各位浅显大德，大家晚安。那我们今天恭送关圣帝君无抹真经与弥勒真经呢由后学学习代导代读。那我们就开始恭送关圣帝君无抹真经，观考人愿测道心，真心一点贯古今。圣贤之门正道同，了脱生死从此门。帝王将相平和论，功过对错称己身。金陵天下陈志宪，赏善华恶见世人。五虎降龙家邦顺，威灵显赫三界经。魔高一丈何足惧，道高一尺化太平。真水真火系身上，浩然充塞在其中。经典得业修精进，忠孝节义表万云。关圣帝君无抹真经，一炷馨香上告天庭。斋庄中正纯然清净，无私杂念一成显灵。二目所悬真人活性，敬天理神善心无应。所提合同只害怀抱，经中贯日一片丹心。闻香导诵无抹真经，神威法身即刻降临。斩妖除魔贼寇平定，亡良邪魔渺无踪影。先论修身存心养性，格物致知诚意正心。天高地厚奥妙治理，物事灵通明就通晓人情。剔除异端分别义理，阐扬道义大道流行。玩物丧志，玩人丧命，戒除抑郁，勤奋耕耘。若成恶心，明满暗骗，狡诈偷克，欺哄愚蒙。比见弱小，事前止善，以富压贫，力令自昏。患则还行，速勿怠慢，眼夜快刀，毫不留情。凭借公职，敛财磨砺，占为己有，罪障万山。金银财宝，善财善舍，大事稀迷。国家一文，贪嗔痴爱，心思不断。酒色财气，强困尊人。各级郡员，难处下手。文恶庄容，文道平充。纯阳醒察，心存未尽。除恶勿尽，斩草除根。气出无照，气正生事。待人处事，温良俭恭。至诚无息，暗示无欺。二六顺读，时刻战经。见义勇为，不分勿活。万类相感，以忠以诚。不欲而刚，有道而正。法孝百学，
一生结清，名不桑茶，足不尽藏。大中至正，磊落光明，起心动念，青天白日，奉公正极，心正感神，端正威仪，见以修身。鱼汤罪极，节作罪人。不信易说，行无偏执。视听言动，合乎中庸。无顶还罪，归还微软显化。修身阐释，贵在知行。诵经明心，依经实践。过勿惮改，勿有恶心。再论人道，纲常伦理。仁孝礼机，道化家庭。不耻子孝，人间美景。孝贤门第，则民得风。争执三绳，克主悌急。王乡准亲，夏凉冬温。一日三朝，文王定行。枯竹生笋，梦中成名。百孝经文，奉为圭臬。老少皆能，采衣娱亲。家有不劳，不利为巧。安身立命，报道奉行。爱亲不误，敬亲不慢。爱敬肃亲，德教百姓。立身行道，扬名后世。宜贤父母，是谓孝忠。同气连枝，常枕大被。兄由立功，今由玉坤。严氏家训，告诫祖孙。留得后辈，家言义行。伯习着礼，不得有事。鸡肠鸟肚，姑嫂不灵。空中造谣，无中生有。敌见兄弟，归是吉星。乌合互顺，如鼓琴瑟。阴阳调和，相敬如宾。其有弊端，不交寡信。有朋归亲，相视会中。神游无情，是非不断。亦有利己，质量多闻。智则明辨，清流离世。志同道合，愿地道同。今人城中，国有真祥。今霸臣奸，民不聊生。敦人秉德，以化暴力。修理诚意，精诚一心。德在百姓，心系万民。清正廉明，一路无星。晏子春秋，其心明鉴。屈言胆诚，不污德平。枕戈待旦，精进不懈。换言直谏，常有未真。今时古业，今夜古人。举世混浊，唯我不能。论忠义，气贯长虹。撼动山河，点地中心。坚如金刚，牢不可破。无坚不摧，横扫万金。日夜朝朝，乾坤朗朗。纤尘不电，烈火纯净。
经，天地平随，千古常在。星斗为尔，万世长存。习有孔圣，周有列国。推道信实，天下启蒙。仁义正道，万物皆应。16字诀，所乎一成。孟子信善，事端之花。心北毅力，一生大功。其为气也，配义与道。治大助刚，助妙助灵。书无困苦，第19载。汉节所握，心在朝廷。威胁利诱，不辱使命。饮水吞章，不昧忠心。知格孔明，殚精竭虑。急功近瘁，主求前终。忠诚易守，定存利取。何来何去，何必相争？杨家将士，一门忠烈。京中猛将，条条中文。夜舞木匠，京中报国。12金牌，何惧蜀生？荡气回肠，家国天下。志节参天，满江红中。宋末三杰，铮铮傲骨。山河破碎，人烟苟存。成人取义，气邪正气。歌咏千载，天享伦平。张巡包准，何人不是？在世忠义，死或留名。入足金宫，合同印证。奈何已逝，独钟一心。工长子细，八卦如会。大开普度，芸芸众生。大考大验，大验大行。尊师重道，忠义双成。历代圣贤，先真不煞。破人养瞻，忠义精神。人无忠义，如墙边草。见风转动，使人看清。无义失信，无廉失耻。不信不归，无耻失人。大节不渝，愚意殆尽。无名则愤，无度则分。无伦理者修，无修身者。无忠义者，无道德根。真修道子，修己严厉。丝毫不苟，拈花言行。是切或磋，砥砺琢磨。四读八学，荡然无存。穷不思议，达不离党。忠贞廉洁，立德立贫。真谛妙理，金笔垂世。告诫世人，一部真经。读我真经，日日持诵。主敬存诚，必有感应。潜心跪拜，实念关心。忠义相随，日夜遵行。心宽体盘，精气神举。无有半点亏欠存心。夭志不生，魔当不入。太和元气，七彩祥云。逢凶化吉，易灾成祥。尊
经孝行，转运改命。经传千秋，言则积恶。诵念行久，美大圣神。伏魔真经，前诵至词，浩然正气，充塞满盈，唯独无气，意气兼中，唯独无形，成就大功。一心贯彻，以心印心，九六乾坤，彼岸同灯，千灾不哭，时刻所合，一刻再刻三刻，四刻刻，六刻七刻八刻九刻十所合。恭诵弥勒救苦真经，佛说弥勒救苦经，弥勒下世不归亲，灵宝齐如灵山地，莲花印证宝山圣。若在中原三清地，大正四川黄桃心，天真说言化圣号，等待十字点闪兵，云雷震开悟极途，天下神为普安宁。亲在人天中麻木，九莲圣教归上圣，天花老母垂玉屑，说言显化在普东。南北两极连中去，本源设在中央。老母降下东天窍，无影山前对河头。婴儿要想归家去，持念当来弥勒经。用心持念佛来救，朵朵金莲去超生。是得西来白羊子，香儿连铁化成金。每日日心常持念，三灾八难不来侵。要想成佛请礼拜，常持聪明智慧心。修听邪人不说话，劳酸一马念无声。老母降下真天咒，用心持念有神通。满天星斗都下世，五方列仙下天宫。各方城隍来对号，报是灵童查得清。三官大帝慈悲智，赦罪三朝救众生。救苦天真来救世，钦点文部接地神。八大金刚来护法，是为菩萨救众生。金陵36岩将，500灵官紧随跟。不至弥勒成大道，保佑香河得安宁。北方真福回将帅，青脸红华显神通。折旗照旗遮日夜，头顶森罗七宝星。威震北方为帅首，事情之恶化甲兵。八救贤人香儿女，左方落地化为尘。四海龙王来自道，各驾祥云去腾空。十方天兵护佛驾，保佑弥勒去成功。弘扬了道归家去，转到山阳弥勒尊。国王敕令记下生，说虎难言归正中。来王照下真言咒，传下当来大藏经。婴儿刹女常持念，邪神不敢来近身。持念已变神通大，持念也养
便得超生。持念3遍神鬼怕，魍魉邪魔化为尘。修持贼内寻路径，念起真言归佛定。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10颗手，1颗再颗3颗，4颗5颗，6颗7颗，8颗9颗，10颗手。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弟子信你信誓，请各报自己的姓名。弟子洪清喜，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回向于天地，回向于天地，回向于祖先，回向于祖先，回向于父母，回向于父母，回向于子女，回向于子女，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恳叩请辞，恳叩请辞，弥勒祖师，弥勒祖师，关圣帝君，关圣帝君，诸佛菩萨，诸佛菩萨，慈悲做主，慈悲做主，将此疫情降到最低，不再扩散。将此疫情降到最低，不再扩散。祈求战争止息，祈求战争止息，世所自保，世所自保，圣慈昭格采纳，圣慈昭格采纳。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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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点魂师领任、副领任、组长以及副组长在座各位前贤大德大家晚安，或许就带读到这里。感恩，再见，明天见。感恩点传师慈悲，感恩父亲的慈悲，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各位点传师，各位领任、各位副领任、各位组长、各位坛主、各位前贤们，大家晚安。高老师晚安。有了有，谢谢晚安。嘿，好。